我说，本色发挥啊！继续要去受折磨了是吧？我去改个妆。哎呀！我全会唱。哪个会唱？那你赶紧演，快点！我全都会唱。他说明但是你中场没让他上去呢。中场20的时候喜欢行。你是不是在底下？你们是不是唱来着？唱完了，我底下让工厂打。没有，别人给我发饮料。对，我也发了。他直接给我发我发饮料。说马家兄弟来了，专门做的凹的造型。刚才说了，大哥你这粉丝变词儿你什么时候走？我是晚上飞机，坐高铁。高铁去哪儿？去上海。比较不错。我天天给自己搞的都。这样我各种这种语国代言人，非常有节奏，喜欢语国代言人。晚上你们要到我靠晚上上班，我们这时候晚上之后去。他说他开了一个餐厅，对，他在长沙啊，开个餐厅。他说晚一点大家。他要开个餐厅，我们肯定得去。他说晚一点，他说晚一点大家全部结束。得买单啊！不用买单，必须买单。我说我跟你买好几次了吗？他们常去的。我记得你们去的时候，我一般都早餐。我看了一下。什么餐厅？什么就是餐吧，都没有哇塞，是吗？哦，都是快乐菜。到时候去捧场。对，再次祝贺啊，你们文化大奖。还有人家忠臣，没有，人家留学的这个就是2耳朵啊，2耳朵。我刚才说你耳朵不小，就那对儿正适合我。大家都，你这摇完你耳朵。那行呗，那你先赶紧去忙去吧，来不及了。6点20。行，那你们忙，学习到了。干嘛呀？出去干嘛？哦，6点20赶高铁。行，那就拜拜。很棒。刷牙了。不牙了。没事，拜拜，我们微信联系好，拜拜。那是一片光明。我听见这首歌，没上学。我吹太威，我吹太那什么。我觉得你说对，多首歌。行，那我必须好好上学。哎，老弟，啊，你还有中心思想没有表达？哎，老弟，你给我讲讲你是怎么来的？因为我去莫斯科的那个晚上，我一定给你送过来。还吃点小酒。对，因为莫斯科的那天晚上有雷声，我以为是雷声，其实它是叮咣的，炮，有点炮我这条腿。我不回去。再说一遍是啥？现在我们演这个寻找点狗已经是不知不觉20分了，因为我自己还不是特别的有数，大家都熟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去打卡一下，他这里还给我做这个20场，我们看一下20场顺收。这是自己演的是吧？自己演成我自己演2狗，说实话，真想看他自己演戏。下次大家这个结束，把这个头发梳蓬一点，显得那个变小。哇，还能动，还可以动，这帽子也太沉了，这正常吗？这帽子超沉，这是真帽子。铁的，钢的。给大家近近看一下，你拿一下。哎呦，这能不能拿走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这个小兵、小白、小兵、小叔、小安、新东、小关、小磊、阿奇、大飞、佳慧、这个大飞、蔡鹏、微微、娃娃、西色、彩虹、微博、小周、好，这个小兵，谢谢大家，非常的好看。哎，和平伴随勋章。哇，这个好看的，能拿头上走吗？这是不是送我的？是啊，这钢盔和这都挺好的呀。可惜，没有一本手认识我。拿走吧，拿走。谢谢大家，拿走。这期望也不错。
枪咋就不拿了？哎，那是圣泉怎么样？小气拿着看。哎，不是我的。瞅啥呢？搁这儿？小小高雅，小小的传达。他瞅我的时候让我做的。大老天，帅啊！做大场地。哎，感觉好多了。这感觉好，我跟你感觉好点儿。哥，看着。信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你前面，你先跟他喝。哥，我舌头。举起手来，很早。哎，是我，非我。多热衷于打卡别人，我刚打卡完你。哎，就用一会儿，你演啥演？我去，这太沉了。我不回去。放心吧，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放心吧，兄弟。哎，你不对。满脑子都是秀儿。秀儿，你不要再喊秀儿了。放心吧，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拍照。哎，好看吗？跟看新戏似的，没看过。感受到大家的热情，感受到绍兴之旅，非常的开心。是我跟球儿哥，我们这个反卡的第一场，感受如何？我内心听到了大家安口。前2天不是陪家人去海南吗？去海南可以给大家带礼物啊！你要给他送礼物呀，对吧？那么这不顶上写着呢吗？带礼物好，但是呢，此次的礼物呢有一些小小的考虑。那么今天我们是演的李二狗，那么今天就这个什么吧，分一些这个剧里面歌里面歌词。抢答模式啊，这是海南的冰箱贴。我们是一支迷你强壮的部队。这样，